片哈，看谁的影片？这个人你认识吧？啊，这个一定是谁？哦，看一下他打球跟你打球有什么不一样？哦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哦。然后这个没有声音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声音还没有接好，没关系，你直接看影片哦，因为声音也是英文的哦。等一下问你哦，仔细看哦，他打球有什么特点？你看到发现说，他这个火箭队都不断的得分，但是这个特点在哪里？为什么他们能够一直得分？哦，那林书豪担任的就是哪一个角色？控球后卫。所以你发现有什么特色？他在做控球有什么特点？这个老师特地把林书豪控球的部分把它剪出来给你看哦。打好球了，啊，都进而已哦，你就看完之后觉得他们都进而已，是不是？来，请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他们都会进？哦，在林书豪担任控球后卫的时候，他打篮球，你发现什么事？张凯毅，他们传球传得很好。哦，他球传得很好，来，给他热烈掌声哦。他们都会一直传球，哦，你有看到他们一直不断在传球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很重要的。他会仔细看哪一些人没有方面没有人守，就是他是空档，不是传球。讲到一个很好的概念，他会一直看谁有什么空档，这是非常一个重要的一件事哦。这我们要来给你看一下。刚才讲，很会传球，一个人在场，所以我们要学会的就是你要去找什么东西。队友。第一个，你要会传球，尤其是什么？你是负责控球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你要去观察，哦，去发现这样队友谁有空档哦。所以我们来看这个图哈，你在打他会发生这种事情，什么事情？你有没有发现？我们那个 G 哈，这是后卫 ，C 就中锋 ，C 在哪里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可以是在篮下。啊，有看到哈，这 C 指的是什么？哦，篮下是中锋最高的，对不对？后卫是谁？就是这个 G 跟 PG， 他们都是后卫。哦 ，G 跟 PG 代表就是后卫在控球。好，你常常发现说，哎，这个人被谁？两个人来包了。这时候怎么办？你知道，如果你是空位，你应该要怎么来处理？接他过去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应该就是这样哦。如果这两个来包哦，这个球在这里，你觉得你会做什么事？你来把这个球通过传给谁哈？来，谁知道？哦，你会传哦，看你要传给谁？来，刘建豪，出来，你来传看看，直接把球传过去给他，看这个球你要传给谁？对不对？你觉得传对不对？好，答对了。就有没有发现空档？你会发现篮球几个人在打？一队5个人，那代表什么事情？如果有人去守两个去守一个，你队伍里面一定有一个人是什么？空档。空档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哈。如果是发生这个情况呢？好。这个要支援哈，你后卫再跟他对这个人2个来支援他，要这2个要守住这一个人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如果是你后卫这时候你观察到你在运球，你要传给他，他有人守，哦，所以这时候你可以怎么处理？来，欢迎黄伟俊出来，看你要把球怎么处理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他发现里面谁是空档，那个中锋。它就是空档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所以打篮球要跟你的队友，你把他圈出来，你帮我圈那个人的位置就好哦。你觉得可以圈给谁哦？好，来刘宇啊，直接手把它画圈，看你觉得是谁，对不对？对。传给他，对不对？对。对，大空档。好，来，接着我们来看哦，这个就是。如果这个现象什么现象一样？哦，当谁被包抄，
后卫这两个在包的，对不对？结果你会发生什么事？你的队友这个跑来接应，有没有？要跑来接应，它会变成这样哦。敌人干嘛？全部跑来断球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你觉得这三个人应该怎么处理？也一起来帮忙抢球吗？如果是你，你觉得会不会一起来帮忙抢球？会。哦，赶快来断球，会抢输对方。所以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如果球我们看如果是在哪里哦，在后卫这里，然后因为这两个来包抄了，对不对？哦，然后他传不出去，这个来接应，就这个看到有机会干嘛？也冲过来，这个冲过来，哦，要冲过来，然后这个也稍微要接近。你觉得你是球在你手上，你会做什么事？哦，你会传球了，对不对？还是一直运？传球。好，那你是这三个人，你怎么办？本来你们在这里哦，这三个人你会做什么事？如果你是这个前锋，你会做什么事？上前接应。应该走到哪边接应，你知道吗？也一样来这边接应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上前接应，赶快上前接应，赶快来上前接应，走到他旁边去接应。好，你觉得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来接应法？哦，你看得出来，你觉得你可能会想要怎么来接应？有这样，你来移动看看哦。我们随便这个，我们指定这个人给你，你就动看看你要怎么接应。哎，你要球啊！你怎么去接应？到这里来接应，哦，有没有不同的想法？如果你是这个人，你按手指按着就好。好，跑到这边接应，为什么跑去那边？那边没人。那边没人。你说那边没人，可是这边本来也没人啊，干嘛跑到那边没人？所以你的接应有没有什么想法？还有？刚才讲要不要这样接应？为什么？因为这最简单的就是说，你跑到旁边，谁就可以守住你的。你要传，这个好不好传球？不好。人挤在那边，他手只要伸开来，就把你的球怎样，传球就拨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，所以如果是我哦，刚才刘健好像很接近的哈，他跑来外面这里就好。但是我们要，刘健好刚忘了跟你讲，为什么要跑来这里？你有没有什么考量？哦，不能太接近会被他防守住，对不对？哦，他讲的这个概念就对了哦。所以我们其实你只要站在原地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但是为了怕一件事，什么事？这个人传球的力量不够，所以你稍微怎样，偷偷的往前一点点就好。要不要接近？不用，这个人他只要随便怎样，这时候传球不用很精准。为什么？当你发现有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，你球只要稍微高抛一下过这些人就好，里面人接得到还接不到？接到。就稍微接到了，马上是一个大空档。哦，因为你们常常发生什么事情？常常发生不是在打篮球，是在打美式橄榄球。所以这个图是美式橄榄球的打法。哦，一堆人干嘛？一堆人在冲那一颗球，根本不是打篮球。所以你们发现你们在篮球场上跑，每次过半场就一堆人又一涌而上，一涌而上是最好破解的一个什么方式？就是你其他人要不要跟着一涌而上？你同队的队友全部都出现了什么事情？他们都上去了，你同队的队友就全部都是什么？都是空档，一个空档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人是空档，这个也是空档，这个也是什么？空档。空档。所以刚才跟你总结一下哈，要会传球，然后发现队友的什么东西？